今天的科研进深区，一起来看看大风哥要来教我们什么客家谚语。学年轻神气，欢迎收看《学年轻神气》。我是大风哥，今天我教大家的是曲不离口，甜不离素。这个的意思是说啊，人要练好唱歌或全素的技艺，一定要勤加练习，不能间断，否则就会前功尽弃哦。举例来说，阿成为了参加脚力比赛，每天不断的练习，教练啊就告诉他说：“口不离口，舔不离素。”只要荒废一天不练习，之前的努力就会白费哦。大家听爱个两一拜，口不离口，舔不离素。暗自说，张磊了。